要等啊。老板，你去休息一下了，我来了。牛肉花生，花生。我就去他那个吹，他要吹呀，不然他会那个。你要过去那里才看得到他电风扇。那这个风是从哪里来的？下面来。哦，还在吹我屁屁。你屁屁这么矮，你是腿短吗？吹我屁屁，因为我穿短裤啊，你没有办法吹到。那还不赶快拿？可以啊，可以啊！这是垃圾哎，还不赶快帮我拿走？你是在冲啥货？紧退啊！啊，你把我拉起来，还不给别人拿？赶快拿！来 take it， 来帮我拿走。啊，你就是垃圾桶啊！